哦，就扶着。哇，超大，真的。又来了。紫色的。突然想到金牌特务。
不是鸟吗？那不是双害羞。海胆。是什么？会不会爆出一个鲁夫之类的？怎么那么急？我一定尖叫！神经罐都熬。睡着。3种颜色。哇！怎么这么亮？想说什么？哇塞，好猛哦！太厉害了！耶！好难拍哦，屌炸一头，好厉害！很难拍诶，拍不了好看的，都烟都没了吧？耶！超值诶，花几千块上路。